好，正在收看直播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此时此刻做客我们专访间的是演员张艺兴，欢迎艺兴和大家打个招呼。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演员张艺兴。那我们知道艺兴对成都这座城市不陌生了，来了好几次了。对。这次再来有什么不一样的感觉？成都对我来说是一座特别的城市，是我非常热爱的城市之一。然后我和我的粉丝之间、贝壳之间有很多约定，都是在成都定下来的啊。所以，而且包括我那个时候刚刚说到来成都活动的时候，大家都给我非常热心的支持。包括前一阵子还在这儿开了演唱会，也在这儿拍过戏啊。对，所以说成都对于自己来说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城市。那这次更特别的是，我们知道艺兴是凭借《孤注一掷》当中的优秀的表现，提名了我们第37届大众电影百花奖的最佳男主角。哇，那谢谢。这次作为提名者来说的话，心情感觉怎么样？对我来说是一份莫大的荣耀。然后，其实对我来讲也是一份肯定跟底气。就让我在演员这个道路上能够敢于去尝试更多的角色跟作品。那我们特别好奇，就是得知这个被提名的这个消息之后，第一个消息发给了谁？第一个通知了谁？没有是别人通知了我说你好像被提名了。你好像被提名了。我说我不是早就提名了吗？他说那是入围，这是真的提名。有没有说第一个把这个喜悦分享给谁呢？好，那时候大家都知道了是吧？没有，我就看到，可能觉得哇，难道真的应该更多的去把这个重心更多去倾斜到这个影视吗？就可能会有自己的一些自我的思考吧。其实我们也知道，就是艺兴的这样的一个演员之路也在不断的往前去延伸。那这次的这样的一个提名，在你的这样的一个演员生涯当中，你觉得会意味着什么？或者说它是一个怎样的节点呢？我首先觉得应该谢谢导演吧，谢谢申奥导演跟我一起创造了这个作品和这个角色，然后要谢谢所有的这个孤注一掷的这个我们的班底，我们的所有的这个台前幕后的所有的工作人员，然后还有我想谢谢我的极夜男人帮哥哥们，红雷哥、博哥、师傅、迅哥，因为有他们在，所以就是让我更快速的能够接触到。好的演员、好的老师、好的班底，让我能够更快的成长，所以我是幸运的，所以在这里也感谢各位哥哥们对我的提携，谢谢。对，这也是通过这个镜头让我们展现出来，让我们非常羡慕的这个兄弟情，真的是包括艺兴的在表演上面的这样的一个进步，以及这个惊艳的程度，我相信通过这次的提名也能够表现出来了。其实很多人说大众电影百花奖是观众选出来的奖，证明了观众对于你的角色、对于这部电影非常的喜爱。有什么话想对观众说？感谢各位观众，我会认真努力深耕这个影视行业，然后给大家带来更多好的作品，以演员的身份谢谢各位。其实特别想问问，就是影片上映了之后，自己主演的影片会不会也去看一看、听一听观众们的这样的一个意见？在你看来的话，就是演员和观众之间是怎样的一种关系？我觉得通过观众对于观影以及对于影片的评价，你可以更深刻的认知到自己在表演上面的问题，以及观众们的所在意的点跟关键的点在哪儿，然后也便于就是自己在未来的这个表演的过程中间去能够完成的更好吧。是的。那么在这部影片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你是贡献了非常，可以说是让我们感觉到很惊喜的这样的一个表演。那么包括它的一个最直观的体现，就是它的口碑和票房都非常的不错，也体现出了观众的这样的一种肯定。特别想问问自己就是在自己刚看完这样的一个大荧幕完整播放的这样的一个作品之后，觉得自己演的怎么样？还满意吗？还可以更好了。就是比方说我们在影片里面，大家也看到王传君老师也其实那个传君老师那个他的那个表演也非常厉害嘛，就是没有痕迹的表演，就是其实会通过跟baby 传君老师的这个对手戏也会从他身上学到很多。对，其实我觉得演员这个身份这个职业可能更多的需要积累，需要一些生活的经验。我也会定期的去到一个比较喧嚣的街道去看一看，就是走过路过的人他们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然后看看他们会，比方说那个最近我记得记忆犹新的一次的感受就是看那个代驾的老师们穿的那个衣服，然后这个闪，对，然后他们在那里等人，然后等那个他们要帮谁来去代驾他们那个
等待的过程中他们会做什么。我觉得所有的艺术它都来源于生活嘛。积累生活经验对于后面表演很有用。对。还有就是通过跟对手演员的这个学习跟合作。对，特别像您所说的，我们看到就是演员自己提升自己演技很重要，但是和对手怎么样去把戏接好也特别重要。包括我们看到和传君老师等等等等，我们在里面的这样的一个表演都是让人拍手称快。不过我们也很想问，这部电影既有了这么高的票房，也被提名了，那这部影片在你的演员生涯当中，你觉得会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位置？其实对我来说，其实每一部影片都有至关重要跟独一无二的位置在我的这个演员的生涯里。因为如果没有前面的那些，就像您刚刚讲的一样，就是演员他是一个积累嘛，所以有了第一部、第二部、第三部、第四部，再到孤注一掷的时候，才能够给大家呈现一个还算及格的作品嘛。非常的谦虚，不过我们也是相信这次的这样的一个提名只是一个开始，我们相信在今后的话，艺兴也会给我们不断的带来优秀的角色和作品的，会努力的。对，不过我们刚刚也特别深入的去聊了一下，就是我们演员，特别是电影人吧，电影人和我们观众之间这样的一个关系。但是与此同时，我们说电影人也是观众，对不对？对。那我们这次也特别准备了一份电影人版本的问卷，那艺兴已经是填写完毕了，刚好来问一问会不会自己买票看电影呀？我是会。会，上一次进影院是什么时候看的什么电影？是《传说》上映的时候，在跑这个路演的时候，顺便把电影看了。所以说，一年能进多少次电影院呢？大概是5次。大概一年能进5次。自己买票进去。对。那会去看电影的时候乔装打扮一下吗？就是什么叫乔装？就怕被人认出来。那就是偶尔吧，偶尔。偶尔会。OK。然后会在影片放映的哪个时间点进场呢？是在放映前吧。放映前，对，会不会有强迫症？假如看不到片头，会很难受吧？怕遗漏任何的细节嘛。就精彩在每一分每一秒。对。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问题特别有意思，会不会去影院看自己的电影？刚刚说了，就是传说。对。去看的时候，除了看自己的表现之外，我们特别好奇，会不会观察周围观众的一个反馈？我那个时候看的时候是没有观众的，是我们几个就是大哥啊，我啊，志廷哥啊，几个人一起。内部的一个观影对。那其实之前呢，会不会说看自己演的，比如说孤注一掷，会去和就是偷偷的去看一下观众的反应？孤注一掷，我们是跟观众一起看了首映，感觉怎么样？观众反馈你会特别注意吗？好像整体的这个气氛比较凝重。我记得那个时候看这个片子的时候。所以我们看这个影片进行的这个节奏和观众反馈的这个节奏，其实他们是相通的。所以说后面的话，也相信，如果说能够再去多观察观众的这样的一个反馈的话，可能会更加了解观众的一个喜好。对。那后面的话，这个想问一问去影院看电影的同时，会不会安排其他娱乐活动，比如说吃饭啊、逛街啊？不会，就是看电影。对。我今天要去看电影了，我就是专门去看。对。哇，非常专业的一位影迷啊！然后在看电影的时候，会不会说，吃点什么，比如说爆米花，喝点可乐，也不会。没有。我非常专注，怕影响自己去观。那倒不是，就是也没有什么特殊的。如果那个时候口渴的话，会买杯水或者那个雪碧什么的。因为很多的观众说我去看电影啊，我必备的就是这个爆米花。然后我们说看电影看的过程很重要，和谁看也很重要，怎么看很重要。是喜欢自己一个人去看呢，还是喜欢和身边的兄弟啊、朋友啊、家人一起去看？其实看谁有时间就跟谁一起看，然后自己其实比较喜欢自己。就是打开电脑，然后用电脑看一些这个各种各样的好的电影作品。好后面的话我们看参与同行的作品首映活动的时候，被叫起来互动会社恐吗？太社恐了。会不会想着不要点我，不要点我？会吗？对，会还是会有一点是吧？但是我相信我们去邀请你去的这样的一个片方，包括好朋友，也是会希望得到你非常真实的这样的一个评价和反馈的。那么这个问题特别有意思。电影包场肯定包过了吧？对。给谁包的多？不记得了，都应该有包的，而且每一次大家的新片上映都会去看。对。好，然后我们可以看写出一部你曾经反复观看、2刷多刷的中国电影是《大话西游》。《大话西游》。这个气质也是非常独特，确实啊，很多人包括我在内也看了3、4遍，非常经典的一部影片。那么，暑期档的电影，那为比如小朋友啊，比如单身人士啊，或者是情侣等等，你为一个群体推荐一部暑期档电影吧？因为刚刚跟丫丫姐那个在
这里一起等待了一下。然后听说丫丫姐有一部叫《假如我是这世上最爱你的人》这样的一部电影，是通过这个电影去讲述一个关爱残障人士的这样的一个事情。也希望大家能够带着爱心去看到这个暑期档的电影。没错，就是在影院里，希望大家收获笑、收获泪，也能够收获感动。那么我们的采访也是来到了尾声了。那这次首先还是要预祝吧，今晚能够开花结果。谢谢。预祝获得好成绩。那最后来到了大众点百花奖，也希望艺兴能够给我们的百花奖送上祝福。那在这里祝百花奖百花齐放。谢谢艺兴，尽情的享受今晚吧。好的，谢谢谢你，感谢，谢谢。